来，吃菜吃菜。小静啊，那尝尝。好，谢谢阿姨。不是什么山珍海味，都是家常菜。那多吃一点啊。爸，你说你要来啊？你阿姨昨天就开始准备菜谱了，今天忙活了一整天，也不知道合不合你胃口。哦，我不挑食的。再说阿姨做的一定很好吃。你不挑食啊？咱们去过的哪家餐馆入过你的法眼了？你可别瞎说，谁说我挑食了？哎，嘉诚，小金是客人，你不要那么淘气。就是，听到没有？叔叔，嘉诚他总欺负我，以后您跟阿姨一定要站在我这边。好，好。来，吃菜。尝一点这个草头，是我们这边特有的菜。够了，阿姨，谢谢。合不合胃口啊？挺好的。要是不爱吃啊，就不用勉强，吃你爱吃的啊。没有，阿姨，可能是我今天坐了一天车，胃口不太好。你们吃，你们多吃一点。好。别提了，我就随便送点礼，他妈都不敢收，搞得好像是我不懂事一样。另外，他妈做菜口味可真重，油盐酱醋样样都不少放，这多不健康啊！我是吃口菜就喝口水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家竟然没有暖气，搞得好像回到了原始社会一样，我快冻死了。我这要不是为了叶嘉诚，我干嘛受这个罪啊？小静，不说了，嘉诚来了。小静啊，阿姨，家里没暖气，我怕你不习惯。那，给你拿个毛毯，要是冷的话，你就加一层。阿姨，我身体很好的，不怕冷。行，那你们再聊一会儿，好，我就进屋了。那早点休息。你冷吗？要不然明天咱们去住酒店吧，真的太冷了。怎么，不想在家里面住啊？不是，我第一次陪你回来，也想多陪陪叔叔阿姨。可是我自小家里就习惯了暖气，你们家这太冷了，我受不了。那我妈刚才问你冷不冷，你说不冷。不是阿姨说吗？要不这样吧，让我妈拿几件她的厚衣服给你穿。嘉诚，阿姨的衣服能适合我穿吗？小静，我这刚刚回来清理，这2天我想好好在家里面待待，陪陪爸妈。你要是真的不习惯，要不你先搬去旁边的酒店。我在这人生地不熟的，你就放心我一个人住酒店啊？不是嘉诚，我在你心里有没有位置？一点点的要求你都不能满足我。所以我就说嘛，你就在家里面好好待着吧。你要是真走了，让我爸妈知道了，一定会觉得我没把你照顾好的。那好吧，我答应你。那你也要答应我，我们提早1天回去。你就这么不想在家里面住啊？我不管，我就当你答应了啊。叶嘉诚，你要知道，我做这些都是为了你，你可要记得我的好。嘉诚啊，妈，小金在我们家习惯不习惯？今天晚上我看他饭菜都没吃几口。爸妈，你们别操心这些了。他呀，平时是这样，总是说自己在减肥。嘉诚啊，你和小金的事是怎么考虑的？打算今年结婚吗？所以，我才想听听你们2个的意见。你知道的，嘉诚，爸爸妈妈从来不干涉你的事情。可是，小金有点让我们担心，她在家里是千金大小姐，这以后结婚在一起生活，你受得了受不了啊？事事都得迁就她。妈，你放心吧，小静她的确有一些小脾气，可是没有大毛病。那你们在家里打算住几天？我看她带了1箱子衣服，鞋子就有5双，能穿得过来吗？不是妈妈观念老，我们就是有点担心，她跟你不是一路人。你说将来结婚在一起，这生活习惯一致不一致，性格是不是合拍，都很重要。小金的爸爸是院长，对你的工作未来都会有帮助。但是婚姻大事，你还是得慎重。
毕竟以后要生活一辈子的，彼此合适才是第一位的。工作很重要，婚姻家庭也很重要。好了，爸妈你们就放心吧。我跟小静在一起，也不是因为宋院长。我们两个磨合磨合就好了。好，那就好。那，这个是爸爸妈妈准备的，回头你送给小静，也算是一份薄礼。记住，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爸爸妈妈都是支持你的。这是我和嘉诚的初吻，就在与他相识的第一个冬天。那天是我们的定情之日。嘉诚果然还是回青楼了。干杯！新年快乐哈！新年快乐！来吃菜。谢谢妈。你也尝尝。小姐吃菜。谢谢妈妈。多吃啊！就因为你喜欢吃零食啊？你看我妈买了多少？你还说小简呢？其实啊，是小简叫我上午去买的。关键时刻，想说话，连个倾诉的人都没有。俏俏，师姐，新年好啊！那我先走了，有事儿你们慢慢聊，有空电话联系。再见。小姐，你听我解释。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用得着跟我解释吗？你先别生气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怎样？好，你想解释，那解释吧，我听着。你别告诉我你是想用接吻来跟陈子松分手啊？是，我承认，我是和陈子松复合了。你们有分手过吗？我现在都严重怀疑，你打心眼里根本就没有想要跟他分手。我真的跟他提分手了，但是他不同意。你不知道我给他打了多少电话，发了多少短信。今天是大年30，他留下自己的家人跑来见我。我本来是不想见他的，可是他说见不到我就不走，所以你就心软了？你就认为他真的非常爱你，爱你爱到根本就不能失去你，是吗？小简，我努力了，我真的努力想忘掉他，可是我发现我做不到。我爱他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你现在这种行为，就是在飞蛾扑火，是在明知故犯。没错，我决定了，就算飞蛾扑火，我也愿意。但你知道在未来，陈子松他是怎么伤害你的吗？你知道他伤你有多深？不要再说你知道什么了，如果伤害那就伤害吧，又如何呢？不能因为你知道结果就不要过程了吧？难道你让我强压自己的感情，自己骗自己说我不爱他吗？
你觉得我对程子松是一种执念，那你对叶嘉诚又何尝不是一种执念啊？不能因为你在未来和叶嘉诚相爱，你就认为叶嘉诚和宋小晶不合适，就理所应当的认为叶嘉诚爱你是一种必然。你用结果去推导过程，那才是对感情的大错特错。赖俏的话一下子把我击中了。也许他是对的，我太傻了。我跨越了时间，便惯性地认为叶嘉诚是应该爱我的，是必须爱我的。我选择忽略，甚至不愿意承认他现在爱的是其他人。是我错了，我这是在自欺欺人。我越这样一厢情愿，嘉诚越不可能爱上我。不能因为你知道结果就不要过程了吧？你用结果去推导过程，那才是对感情的大错特错。赖俏说的对，每个人的人生和成长都需要过程，过程很珍贵，无论是快乐的还是痛苦的。我没有权利去剥夺嘉诚的人生过程，让他一步迈到10年后成为我的爱人。嘉诚，上天对我是厚爱的，因为他给了我又一次去爱你的机会。我要参与你的过去，重新认识过去的你。不管此刻你是否爱我，我都会在你身边静静等待，等你爱上我的那天再次到来。小姐，进来。哎呀，今天起得早嘛，都收拾妥当啦。来，让妈妈看看。怎么样？我们家小姐就是漂亮。当然啦，第一天上班，我一定要给大家留下好印象。是的，第一天上班要全力以赴。妈妈今天呢自己会去找孙医生的，有什么问题，妈妈第一时间给你打电话，行不行？来，加油！易总出去工作还没有回来，你先跟我了解一下公司的情况。坐。总的来说呢，跟着易总工作，最重要的有3点：第一，不该问的问题不要问；第二，不该听的对话不要听；第三，不该好奇的事情不要好奇；最后，我附送你一句：保持适度的愚蠢。我说了这么多，你要不要拿笔记下来啊？易总说话向来只有一遍 ，So am I。我都记下了，在这儿呢。OK， 重复一遍。1，不该问的问题不要问；2，不该听的对话不要听；3，不该好奇的事情不要好奇。最后附送你一点，保持适度的愚蠢。对了，还想请问一下，易总平时有没有什么生活习惯？比方说爱喝什么样的咖啡，爱吃什么样的东西？休息的时候有没有什么习惯？有没有什么必须要准备的东西？请您都要事无巨细的告诉我。看不出来啊，怪不得易总点名要你啊，记忆力还不错。行，咖啡的事情呢，待会儿去下面我教你。啊，对了，这盒39是给你的啊，公司体恤员工，最近天气不好，容易感冒。谢谢。会再次相遇，我会用尽力气。
调整呼吸，像鱼儿游到水里去。我要时间都留给我。既然真的是家常，没有眼花，也没有幻觉，老天又把家常送到了我面前，这就叫天注定的缘分吧。师姐，师姐，你能不能先放开我？你挂着我的脖子好疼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两位，易总好。玩的很奔放吗？你们认识？看来你在易贸的熟人还真不少。你也来易贸工作了吗？哎，你不是设计院的吗？嘉诚是我邀请来为格兰城中央配套设施做设计的。易总，如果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这不是意味着，以后我可以和嘉诚一起工作了吗？一佩，想我了吗 ，My dear fiance？ 下来说话吗？你怎么就不问问我，怎么突然就回来了？你不是一向都这样吗？我是因为想你才回来的。这个理由我还是第一次听说。干嘛？你就一点都不想我？切！说一个想字会死啊，又不是让你真的想。再说了，想我的人多了去了，我爸妈想我呀，易老爷想我呀。我看你舅舅也挺想我的，就你不想我。他想你才怪。我在伦敦的时候遇见他，他说你为了收拾他的烂摊子，简直是拼了命啊！还说什么带回来一个英国设计师回来帮你，救你于水火。你信吗？当然相信了，为什么不相信？才怪！工作有那么有意思吗你啊？困在办公室这种地方多无聊。我一向都是个工作狂，陪你的时间肯定没有工作的时间多。我不需要你陪我，你忙你的，我有我自己的事儿。行，说点正经事儿。你这次回来的真实目的是什么？你终于对我的事儿感兴趣了啊？这回又是为了第几任男朋友？不愧是我未来的老公啊，果然了解我。玩归玩，别玩出事儿来，回头让你爸妈知道了，不好收场。有你这个 fiance 帮我保驾护航，我才不怕呢。不过易老爷听说我回来好像设了宴，还要请我爸妈。那肯定是为了催我们的婚事。这不早晚的事儿吗？有什么好着急的？我倒没有他们想的那么着急。佩哥哥，你就让我再自由一段时间，你高兴就好。
deal。好啦，反正呢，我这次来你也没有时间陪我，那你就把张凯借我用一下。哎，不行，我近几年的安排都是由他负责的。再说了，你上次折腾他折腾的还不够吗？我不管，那你就给我安排别人。师姐，哎，干什么呀？嘿，干什么呀？哎，什么事儿？神神秘秘的。哎，怎么了？来了个女人来找易佩啊，不，用“来”这个词不准确，是飞到易佩身上的一个女人。飞到易总身上？笑啥？我们赵大小姐回来了。谁？这个世界上能飞到易总身上的人，不会有第二个。赵文文。赵文文。哎呀，易总未婚妻。哎，不对啊，这名字怎么那么耳熟啊？这名字耳熟，应该很正常吧？他们两个虽然没有对外宣布，不过八卦消息已经传遍了。早2年他们就订婚了。不然你以为咱们公司怎么会进军地产行业？进军地产？嗯。难道是他？在未来，赖俏是易贸总经办的员工。他那时候跟我说过，易佩有个未婚妻叫赵文文。之前我跟你说的那个疯女人，赵文文，你还记得吗？易佩的未婚妻。对，之前易佩啊，把我给她当丫鬟用，把我累得半死，我还每天跟你抱怨来着，你还记得吗？怎么啦？他又为难你了吗？他没办法再为难我了，可惜死了。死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听说是滑雪事故，摔死的。哎，想什么呢，师姐？上班时间当我面发呆是不是？我想起来了。你想起什么？想起来了？易总让你去他办公室。哦，好。倒杯咖啡，无糖无奶。进。易总。你坐。我跟你说几句话。你很希望和叶嘉诚一起工作。真的可以吗？请叶嘉诚来设计格兰城的中央配套，他是最适合不过的。而且我对格兰城的项目都非常了解了，我可以对接叶嘉诚的工作。为什么他最合适？因为他是我未来心目中的贝聿铭。你跟他很熟？熟到不能再熟了。他是我的师哥。你很喜欢他？这也能看出来吗？你觉得呢？好吧，格兰城这个项目你确实很熟悉，交给你对接，应该是最合适不过了。所以易总，您的意思是，我可以来对接叶嘉诚的工作，对吗？耶！谢谢易总，您简直就是我回来之后的蓝胖子。不过，你要同时做好另外一份工作。啊？
你好，赵小姐。赵小姐。嗯。我进来了。嗯。你好，赵小姐。坐吧。你就是易佩新招的女特助啊？是的，是易总让我来陪你。你跟他工作多久了？我怎么之前没有见过你啊？我也是才来不久。如果易佩让你来陪我，顺道监视我的话，那你现在就可以滚回去了。你跟他说你完成不了这个任务。赵小姐，易总只是让我来陪你，他没有说让我监视你。你以为陪我很容易吗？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少了，多点儿，再多点儿。给我干什么呀？这是你给你自己倒的。怎么，你不是说要好好陪我吗？连一杯酒都不敢喝，你怎么陪我啊？哎，你这人怎么那么容易激呀？我让你喝你就喝啊？毛巾拿过来，把浴袍给我。哦。打开啊！哦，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来着？我叫石简，时间的时，简单的简。既然佩哥哥让你来陪我，那在这段时间里，我就是你唯一的 boss， 你就只能听我的，明白吗？当然。以后我们去什么地方，见什么人，说什么话，只有你知我知，绝对不能有第三方知道，明白吗？但是有什么问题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需要统一好口径。那当然，具体怎么说我会告诉你的。小佩这孩子真不错。是啊，外公外婆、爸爸妈妈，回来了。实在不好意思，路上耽搁了点时间，迟到了。我这时差都没倒过来呢，好困啊。快坐，快坐。谢谢。文文，什么场合呀？当着长辈的面，收敛一点。谢谢啊。时间给调的好看吗？哎，外公怎么还不开饭？好饿呀！饿了，那开始吧。好，来。文文在英国待着开心吗？这高中就过去了，开心不开心的说不上。国外是好啊，可是这好山好水，好无聊啊。如果觉得无聊呢，回到国内吧，让小佩多陪陪你。不用，他就是个工作狂，不用他陪。那这样吧，我们等到春暖花开，选一个好日子，把他们的婚礼给办了。亲家觉得怎么样啊？老爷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确确实实舍不得我这个女儿，但是我这个女婿，我非常的满意。看他们两个吧，今年什么时候办，你们两个自己挑，好不好？
佩哥哥，你说呢？我都听你的。我没意见，你说了算。外婆、外公、爸爸妈妈的意思呢，自然是希望咱们赶紧把事儿给办了。但是呢，我又怕耽误他工作。佩哥哥一向是以事业为主的，对吧？一毛地产除了格兰城这个项目，其他的都刚刚起步，确实是需要一些时间打开局面。对呀，我也需要有我自己的事业，我还想做潮牌呢。佩哥哥会支持我的，对吧100%支持你。来，咱们家文文什么时候想做生意了？爸，能不能不要这么老土啊？我这叫做艺术。艺术。再说了，佩哥哥对工作那么拼，我要是游手好闲的，那多不好啊。外公是吧？到时候你应该不喜欢我当您的孙媳妇儿啊。文文，不管你怎么做，外公都会喜欢你的。能多享受一些恋爱的时光当然是好的，但是一佩啊，我知道你很忙，阿姨呢还是想拜托你能够多抽出一点时间来陪陪文文，这毕竟不能总是小别胜新婚吧。当然，你们有自己的计划，那就按你们自己的想法自己安排吧。好。你们两个呀，婚前相互了解对方固然重要，但是最关键的是要彼此之间尊重和真诚。爸，我们怎么不尊重彼此了？我们可真诚了。佩哥哥比我还真诚，是不是？来，干杯！嘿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你先别站起来。易总让我来对接你这边的工作，所以你这儿工作还顺利吗？你看呢？其实你不用在意查尔斯那边，因为他毕竟是个老外，他根本不了解我们这里的生活环境和所有的需求，你只要按照自己的想法去设计就好了。查尔斯是英国很棒的建筑设计师，我其实还蛮想知道他的设计理念的。没问题，我可以帮你去窃取商业机密。不好吧？没关系。他的名片，我要想知道，自己打给他就好了。谢谢。那我先赶设计了，随便做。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不过我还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就是你的那个电话把我的电话号码屏蔽了，我没有办法打电话给你联络到你。反正我们现在都已经是普通的工作关系，所以可以把那个设置给取消吗？OK， 我已经可以听到了。我先回公司，我们再联系，拜拜。这个，谢谢。点这么多呀？先稍等。哎呀，我好久都没有吃日餐了，这些我都想尝一下。哦，好。你看一下这个地址，你认识吗？朝夕剧院，我知道这在哪儿。好，那待会儿吃完饭你就带我去一下。那要不然我去帮你查一下，今天有什么戏可以看？不用，你带我去就行了，其他的不用做。好。还有，还有，不管你带我去做了什么，见了什么人，跟我说过一些什么话，只有你知我知，这个世界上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记忆力不错啊。
剑，开动。这也太难吃了吧！你不是说这家店是最好的吗？是很有名啊，你点的这些东西都好几百块钱呢。哎，你觉不觉得这些菜看上去挺好吃的，怎么吃到嘴里那么恶心啊？这家餐厅的菜太奇怪了。要不然下次我带你去吃西餐吧。中国有好吃的西餐吗？当然啊。还凑合。姐，我就吃这个了，其他的你都吃了吧。啊？没事吧，文文？都怪你，带我来的是什么破餐厅啊，害得我肠胃炎都犯了。和餐厅有关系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有肠胃炎。早知道这样的话，我就应该带你去喝汤或者喝粥的。李亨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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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亨利！易总，你来看一下这里。你看一下。这条长廊，它的透顶采光其实非常重要。阳光从这一面，所以说从我们这边是这个角度打入里面，刚好照射在镜面半透明的一面玻璃上，折射在地面的水石里，再加上旁边墙壁还有这一带的岩壁绿化，营造出了一种非常湿润的雨林感。南方的天气，有一半都是雨天。这个我早就考虑到了。您再看这个。南方雨大，一直是持续性雨水天气。可是不管再大的雨，这7条管道对于雨水来说是绰绰有余了。与其将雨水沿壁引离地下，不如把它做成必经路上的一道彩虹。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大家可以这么说，如果以后要相约放松的话，就可以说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快过来吃饭吧，都8点了。吃完再继续。易总，你要喝什么？把茶给我加满了。好。哎，你怎么不问嘉诚喝什么呀？咖啡加1块方糖，对吗？对。哎呀，叶先生，石简好像很了解你嘛。我也不知道，有时候觉得他好像什么都知道，有时候觉得他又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。那他认识宋小晶吗？认识啊。哦，他知道你有女朋友？他当然知道我有女朋友，他先认识小晶，再认识的我。没事没事，他以前也有一个男朋友。是吗？现在呢？被甩了呗。谁被甩了？我被甩了，我被甩了。听说你有个男朋友？早就已经分手了，你不要在意啊。看你们谈工作谈得这么辛苦，来，多吃点牛肉。嘉诚。哟，宋小姐。易总您好。你怎么来了？
我们刚吃完饭，现在准备聊设计。不会太早的。啊，我妈说她炖了燕窝，叫我接你回去喝一点。我爸说刚好你来了，跟你好好的聊一聊。那要是这样的话，要不我告诉他们别等你了。哎，别，既然宋院长在等你，今天我们就到这儿吧。回头我看你的模型效果。也好。有什么事情找师姐，要想见我，让她来安排。行了，再见。再见。师姐，喝水。师姐，你是怎么能够来医贸上班的呢？我刚来工作没几天，来了之后才知道，原来师哥和易总有合作。这么巧啊？这不会是你计划好的吧？你想多了，师姐，这个计划我真做不了。小静，你不是说了吗？宋教授在家等我们，别让他等太久了。走吧。好。为什么不告诉我石简在医贸上班？我觉得没有必要特意提起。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没有理由相信其他人。这样下去，我怎么能够踏实呢？这个时间只要一天阴魂不散在你身边，我就会时时刻刻想起他的风言风语。嘉诚，要不格兰城的项目，我让爸爸交给其他人做吧。李亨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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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亨利！南方雨大。一直是持续性雨饭来了水天气，对于雨水来说是绰绰有余了。与其将雨水沿壁引离地下，不如把它做成必经路上的一道彩虹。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听说你有个男朋友？早就已经分手了，你不要在意啊。看你们谈工作谈得这么辛苦，来，多吃点牛肉。师姐，喝水。师姐，你是怎么能够来医贸上班的呢？我刚来工作没几天，来了之后才知道，原来师哥和易总有合作。这么巧啊？这不会是你计划好的吧？你想多了，师姐，这个计划我真做不了。小静，你不是说了吗？宋教授在家等我们。别让他等太久了，走吧。好。为什么不告诉我石简在医贸上班？我觉得没有必要特意提起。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没有理由相信其他人。这样下去，我怎么能够踏实呢？这个时间只要一天阴魂不散在你身边，我就会时时刻刻想起他的风言风语。嘉诚，要不格兰城的项目，我让爸爸交给其他人做吧。
你就跟我们好好准备英国的比赛，好不好？小晶，你知道的，我向来对待工作是认真严谨的，从来不会因为个人的情绪影响到工作。喂，怎么了？小晶，工作不是儿戏，是要有人去负责的。怎么能随随便便就让院里把设计师给换了呢？那你这样子，设计院以后谁还敢把工作交给我呀？行了，你长大点儿，别闹性子了。我没闹性子，我也会没有安全感，我也会害怕的嘛。乖，别闹了啊。要不，我给你看样东西吧，好吗？闭上眼睛，闭上，快。打开吧。打开看看。这个是我妈给我的，她要我给我未来的儿媳妇。怎么样？现在有安全感了吧？这个定心丸我收下了。好了，你就让我好好忙完衣帽这个项目，之后我们再好好准备英国的比赛。妈，过来吃早餐了。来啦！哎呀，这么丰盛啊！你说你身体吃得消吗？白天上班加班，晚上又睡不好，早上还要给我做早饭，你不要累垮了？妈，你看我还年轻呢，我不会亏待我自己的，你放心。你看，我一早上吃这么多的东西，中午等到了公司，易茂的食堂的营养是很丰盛的。给你这么一说，我还担心啊，我这么吃下去还会变胖呢。那你要是累了，可要告诉我啊。放心吧。哦，对了，孙医生上次有没有交代过什么呀？他说了，化疗其实没那么可怕的，只6个疗程嘛，我们才刚刚开始，所以呢，他说要增强体质，要锻炼。我待会儿啊就溜达着，我自己就过去，然后呢坐公交车就当是运动了。要不妈妈，今天我上午请半天假，我陪你去吧，好不好？不用，你乖乖的上班。哦，对了，你不是还要准备什么毕业考试吗？天哪，我都忘了，我竟然还没有毕业。我说你这是什么脑子啊？你连这个事情都可以忘的呀？你可真是的。失去你以后的那些日子，我也是自己一个人撑过来的。现在有你在，好吃，这点辛苦根本是小菜一碟。我有些担心。怎么了？查尔斯的设计，我看到了。你担心什么？这个人，你了解吗？他以往的作品我在网上大概看了一下，主要是英式的新古典主义风格的一些商业以及住宅群。的确，
它的设计跟我想象的效果差距很大，它的风格更适合葛兰城现在的需要。谢谢。你去过英国吗？去过。那你喜欢英国的建筑风格吗？喜欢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历史感，因为安全感，看起来就像一幅画一样。所以啊，查尔斯这一次就等于带来了一幅画。查尔斯的设计出来了。通过一点小渠道，我看到了。那易总喜欢吗？我喜不喜欢不重要。易总，我想通了。其实我之前一直没有想好外部结构的一个最终效果，可是我刚刚想到了。查尔斯他的设计主要是以英式新古典主义风格作为基础，再加上石简刚刚说他的作品像是一幅画，我觉得与我的作品截然不同。这两者加起来，我想我应该会放弃多边立体结构的这种设计。接着说。我觉得它应该是一个圆形。准确的来说，不应该是一个标准的球体，它可能会是一个扁圆体。好像飞碟的边缘，它有3个出入口，好像保龄球的3个孔一样，每一个出入口面向不同的楼层和不同的娱乐设施。地下2层，地上4层。有点意思。但如果这个项目过于普通或是相似的话，就一定比不上查尔斯设计的城堡。所以，不如做一个完全不同的东西，无论是从里到外，从风格到结构，还是从外形到细节，做一个完全没有可比性、没有办法相比的选项。不过这个项目的确是有些冒险，非此即彼吧。没关系，我就喜欢冒险。交给你了。师姐，你要去哪儿？我现在要去一趟学校，坐地铁过去。要不我打车带你去地铁口吧？好，谢谢。老公，我来接你下班了。哎，师姐，你去哪儿？我们送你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坐地铁。别磨叽了，这不好停车，赶紧上来吧。走吧，我们送你。走吧。师姐，我看易总好像挺喜欢你的。你一个大4的实习生就能够帮易总负责这么重要的项目，说明你还是有过人之处的嘛。没有，我只是比较幸运。师姐，我们嘉诚他在工作的时候不喜欢被别人打扰。我知道这个项目的时间很紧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尽量不要去催他，好吗？嘉诚，你看，伯母送我的项链我戴上了，好看吗？刚刚宋小静戴着的项链，在未来是我的婆婆亲手为我戴上的。小姐啊，这个呀
是我和你爸爸为下一代珍藏的一个项链，现在送给你，希望你和嘉诚好好过日子，可以一直传下去。谢谢，妈妈，把嘉诚放心的交给我吧。太好了，你不知道，妈妈心里啊一直有个遗憾，没有女儿。你看现在这不就有个女儿了，多好。我要回去，我要回到未来去。为什么要让我回来？为什么不干脆把我的记忆也消除？小倩，时间都知道，他给的每一次煎熬，是我们想知道结局是否美好。如果再次相遇，我会用尽力气，慢慢靠近，调整呼吸，像鱼儿游到水里去。我要时间都留给我，云的安静，风的调皮，和你看年华日夜交替。我要时间你留给我最初的心，最初的你。我要时间你留给我满天的星，陪我远行。就算时间老去，就算无痕心意，慢慢靠近，小姐，调整呼吸，像鱼儿游到水里去。我要时间都留给我。好了好了，风的调皮，和你看年华日他要和别人结婚了，我要时间嘉诚要跟别的女人结婚了。你留给你看看你，谈恋爱谈得那么筋疲力尽，你跟我说说呗，别一个人闷在心里。哎，你有没有发现啊？你回来的都是跟我讲的有关不好的，除了叶嘉诚以外，那未来总会发生点好事嘛。你跟我说说呗。我和……哎，别提叶嘉诚，咱们说点别的。在我去英国读书那3年，在那段期间，我有交过一个男朋友。哎，这个好啊，就说这个，你行啊你，是英伦绅士吗？休杰克曼、休格兰特、克林还是马丁啊？不会是憨豆叔那个类型吧？憨豆叔人家可是牛津的高材生，你懂什么呀？那是什么类型的嘛？是什么类型都不重要，反正我不会再去英国念书了。当时也是因为妈妈。呸！当时也是因为你，叫我去英国读书，换个环境，好重新开始生活。我说的。嗯，你说的。哦，那这3年间，我有去找你玩吗？没有啊。啊，这酒店和导游的费用都省了，我怎么可能不去呢？因为当时，你和陈子松怎么，分手了？分手才应该去找你哭啊？没错啊，可是那个时候，你跟陈子松是最好的时候，你每天都跟掉在蜜罐里一样，哪有时间想到我呀？那按你这么说的，我们还能好3年呢，这也太长时间了吧？说不定这次是我先烦了，不是他伤害我，是我伤害他，我跟他提分手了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我就开心了。但是小简啊，
我这么想，不是因为你告诉了我的未来，而是因为我走过的路让我站在这里。因为我站在这里，所以我才想想我的未来。我现在就是一个22岁的女孩，我渴望得到一个无怨无悔的爱情。我觉得我遇见了，无论结果是好是坏，我都不后悔。我现在只想去爱他。唉，你说的对。我也很希望我没有那段记忆，可是那段记忆没有办法从我的脑子里拿出去，没有办法当做没有爱过他，这段爱情没有发生过。可是你们的爱情发生在未来，不是现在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万一我的时间就停留在10年后的那一天，那我现在回来，是不是一定死了？胡说！意外致死的人，第2天都不知道自己会死。你现在啊，就是一个22岁的女孩，马上毕业了，也找到工作了，阿姨的病呢也及时治疗了。你应该活在22岁，你也不能让你身边的人活在你的31岁啊。那照你这么说，嘉诚就应该跟宋小静去结婚了。他们明天就去领证吗？我跟你讲，不到领证那一天，一切都不是定局啊。虽然我是从未来回来的，我知道未来发生的事情，可是好像你的思路会比我更清晰一些。因为我不会活在未来呀。哎呀，走啦，睡觉，走。嘉诚，我们部门今天没什么事，我可以下班了。我还要在这里赶方案，可能会到晚上。你要累了，先回去吧。我知道啊，你慢慢改，我在旁边陪着你。刚好我也没什么事，我在这订我们结婚用的东西。好。嘉诚，你看这个风格怎么样？草坪的婚礼一定会很浪漫。我们可以主色调定为白色，然后用一些粉色点缀，你觉得呢？草坪你喜欢就好。你也喜欢草坪吧？嗯。但如果我们定的日子会下雨就不好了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有 B 计划。你记得上次我们去看的那个花房，这种阳光房呢？不管是下雨还是晴天，都会非常有格调。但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地方太小了，到时候观里的亲戚朋友进去的人不能太多。要不我们就草坪吧。干嘛呀？你就不能停下来10分钟跟我聊一聊吗？我这是为谁啊？我这不是为了咱俩的婚礼吗？好了，你等我画完图以后，我安安静静的回到家里陪你聊，好吗？你累了，先回去吧。啊！不是，你干嘛一直要支我走啊？你在这里，我既不能安心的工作，也不能安安静静的陪你选。可我明天还要开会，今天的设计今天必须要赶完。你要是想看杂志，挑选结婚的东西，你可以在家里面坐在沙发上舒舒服服的选，不行吗？听我的话，回去吧。
难道不是因为一会儿有人要来监工吗？谁呀？石简啊！就算他石简代表义贸过来监工，那又怎么样？你担心什么呀？我当然不担心你会对他怎么样，但你怎么能保证他不会对你怎么样呢？我说你的脑子里一天到晚都在想些什么东西啊？那你让我怎么想他？跟踪我，托我给他找工作，现在又不知道怎么就进了义贸工作了，还在易总手下，还负责格兰城这么重要的项目，那你就不会想想这背后就不会有什么事吗？反正他那些招数我是不明白，但我敢打赌，她一定是那种人前小白兔，人后小妖精的女人。行了，我真的不想再听你说这些了，回家去吧，好吗？回到家以后，我安安静静的陪你选。我现在听这些，我一点思绪都没有了。走吧。我可以先回去，不过你要答应我，他来了你一定要告诉我。明天中午电影资料馆会放映《罗马假日》的胶片版。我知道这是你最喜欢的电影，所以我就特地去买了2张票，我想请你看。打球一定很辛苦吧？我这里正好有松露巧克力。这个是波利尼钢琴演奏会，我排了很久的队，花了2倍的钱才买到，想亲自送给你。我会一直等着你。与其将雨水言必引离地下，不如把它做成必经之路上的一道彩虹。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大家可以这么说，如果以后要相约放松的话，就可以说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咖啡加1块方糖，对吗？可以陪我坐一会儿吗？不需要说什么话，就只是这么静静的坐着就好。太奇怪了。为什么这个我以为有些神经质的女孩，说出来的话，总是和我心里想的一样呢？这几天和文文都干嘛了？到处逛逛，然后逛逛街、骑骑马，还有爬爬墙之类的。他没拉着你，跟他一起去看戏？易佩怎么知道？难道真派人跟踪赵文文吗？在英国读书学习了10几年，他很喜欢戏剧。的确，他是想去看来着。如果易总有时间的话，我可以帮您和赵文文一起订票。不用了。哦。叶小姐，这边必须再加一根支撑，否则配重数值不吻合是不行的。这样会影响整体的效果。这个方法绝对不行，再想想有什么其他的办法吧。哎，要不索性啊，就给它来一个对称，另一边也加上一个支撑。虽然不起什么实际作用，但是为了美观嘛。那怎么可能啊？小刘，你过来看看。从这个角度看，如果加上2条腿，它可能美观吗？好吧，咱俩审美不同。哎，如果面积能再大1圈，哪怕多出2平米的圆周，咱们就不需要这个支撑了。不可能，现场昨天我已经去看过了。喏，就这个位置，就这里，连1厘米的圆周都多不出来。我们只能再想想其他的办法了。叶设计，我实在是熬不下去了。我今天就睡了2个小时，
现在脑子一片混乱。我也是，大家都一样。行了，我看要不然今天就到这儿吧。这个礼拜大家的确熬的时间比较长。小刘，你把这个图拿回去，想一想，明天早上拿回来，我们再一起分析。好。哦，好的。走吧。走了。走吧。明天见。喂，叶嘉诚，你为什么不回我信息？都1个半小时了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和小刘开会啊。和小刘开会？你就连5个字的信息都没有时间回我吗？小刘呢？你让他接电话。他刚走。这么巧？所以现在就只有你一个人了？是啊。嘉诚，你已经连续加班1个礼拜了，我爸也没有要求你这么拼命。实在不行，我让我爸找几个人来帮你，你呢对付对付设计一下得了。干嘛那么较劲？小晶，这是我的工作，工作现在是我全部的重心，你能不能不要再这么闹了？我没有闹，你现在的重心应该放在我们的婚事上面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继续这样，以后院里的工作我就不让爸爸派给你了。不是，你现在是要掌控我的工作和生活吗？我不可以吗？我们俩很快就要结婚了，婚后你的工作生活跟我是一体的，难道我不可以安排吗？你是不是非要让我爸爸出面，你才能答应我？孙小晶，是不是以后我们所有解决不了的问题，你都要孙院长出来解决啊？啊？你成熟一点，长大一点，好不好？我不成熟，我也不想成熟。我要你现在、立刻、马上出现在我们家楼下。喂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高彦飞，你这次必须得帮我。叶嘉诚他是在威胁我。大小姐，谁敢威胁你啊？你那是把嘉诚给逼急了。我劝你还是收着点吧。你再这样疑神疑鬼下去，不仅把嘉诚给推出去，还直接推到石简的怀里去了。你这不是放手，你这简直是助攻啊！再就是，人家石简性格比你温柔多了，换别的男人还是会选石简的。高彦飞，你站谁那边？你到底帮谁啊你？你站谁那头？停！忠言逆耳，忠言逆耳。嘉诚的性格你还不知道吗？表面上看着云淡风轻的，但是内心非常的笃定。他一旦下定了决心，这9头牛都拉不回来。我怕你以后会后悔。我就是不愿意，不希望，也不想看到他跟石简出现在一个画面里。这个石简也真够阴魂不散的，他到底哪里好啊？嘉诚就非要搭理他。你越这样想啊，越造成嘉诚的逆反心理。嘉诚最讨厌什么呀？最讨厌别人控制他。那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你这么聪明，还用我教吗？不过话说回来，这个石简挺简单的，就是有点死心眼儿。但是历史经验告诉我们，千万不要和死心眼儿较劲。与其针锋相对，不如化敌为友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把石简发展成我的闺蜜？对了，她不可能对自己闺蜜的男朋友下手吧？这样一来，嘉诚也不会对我有意见，一举两得。
高燕飞，你可以啊！那是。我原来怎么没发现？你招数那么多啊！你们女人可比我们男人会玩这些。不是自古有一个传承吗？这个宫斗剧，不是每天都在现实生活中上演吗？你可拉倒吧！这要是哪个女孩落你手里，我觉得都得被你玩死。别，我可不像叶嘉诚那样，可一棵树上吊死。你别拐着弯的骂我。我之前给你介绍的那几个姑娘，人家现在可是天天在我面前吐槽你。哎呦，我的姑奶奶，我给你烧高香了。以后千万别给我介绍那种傲娇女王范儿的，小爷我真伺候不起呀！求你了啊！哟，喂，宝贝儿啊，我们晚上一块吃饭吧？啊？